梅花终于要来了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啊，它现在已经变成了准台风状态啊，它现在中的气压值是1004啊，中间时速啊55啊，走的方向跟10号台风梅花很像，不对，11号台风孙人寿非常的像啊。现在已经逐渐接近这个地带，已经变成了 TD14了，所以啊，它有可能在下午以后就慢慢变成了台风状态啊。不过啊，我们还是来看一下10号台风孙人寿在哪里呀？虽然已经被气象单位给停编了，但是它依然存在啊。它现在已经快要到库页岛了，真是有够厉害呀！不过啊，我们来看看，还有一个92W 也是跟随这个方向一直过来啊。首先呢，我们看91W 啊。它现在来到这边之后是集中起来，而且运营量非常的大，在下午以后这个有可能形成10号台风梅花了，走的方向还是跟10号台风孙人寿很长的像啊，而且走了一直过来之后，来到那霸岛附近就变成了12号台风梅花了。但是后面的92W 也会跟随着它形成13号台风苗博啊，到底这3个台风系统是不是都走这个方向呢？请继续收看主持人先开始的气象和主持人，拜拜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